无线 TVB 处境喜剧《爱回家之开心速递》红上线，滕丽明近日同戏中一班演员去到深圳出席活动，期间滕丽明望向粉丝之后，竟然露出疑似黑面，讲咗几句说话，之后继续皱眉，表情凝重啊，令人好好奇到底发生咩事呢？拍片嘅网民留言解释，指原来滕丽明以表情拒绝粉丝嘅礼物，估计系唔想粉丝破费送佢礼物先至回绝。相当爱惜粉丝啊。